带了一点康饼、猪肝，在大鱼塘放几个笼子啊，我看看能捕到鲤鱼。主要是想搞点甲鱼，因为我们甲鱼塘啊，肯定跑了一些甲鱼在大鱼塘上、啊。我看看能不能捞起几条出来哈、啊。好了，开始放。好了，笼子放好了哈，等吃完饭我们再收，不能收太晚，不然怕有甲鱼也会憋死。这个辣椒红的很少，奇怪的很。挂满了，咋不红呢？反而有一些烂在树上，你看没有？啥原因？这边辣椒品种不一样哈，这边小一点，不长，比较短。那边呢就长，又长又细。晚上就吃个虎皮尖椒哈，蛋都不放。没有那个条件去吃蛋了。先煮饭，黑妹一半，我一半。青椒炒大蒜啊，反正这个辣椒有点呛人呢。五锅菜做好了，我们先不急着吃哈，收下了几个笼子，我怕有甲鱼。现在快差不多快两个小时了，要真有的话咱磨磨唧唧就憋死了。去看一下，我们先看一下笼子里面有没有货哈，看一下有没有啊。一条这么大的鲶鱼，可以啊，这鲶鱼有虾呀，这虾可以啊，这个鲶鱼放生啊。怎么下巴这样啊，这鲶鱼。走吧，这个干，这个虾可以哦，一条虾长这么大了哈、啊、我的个妈耶，差点错过了哈、啊、走，这么大的甲鱼，嘿，长这么大了，又弄回来一只。你看这比放下去的时候大了一倍啊。啊，逃跑到大鱼塘，看来大鱼塘还是有吃哈，你居然打这么大。你看这血色，这皮毛，又逮回来了一只，漂亮。我们放到甲鱼塘去哈，应该有七八两了。咦，放甲鱼塘，走吧。这个笼子里面两个，一大一小。哇，这大的长这么快，小的也长大了，你看。哎呀，好凶啊！啊，当初这么大的有个200只左右，现在它变成了这么大。哦哦，哇，这尖好尖，嘿，长这么大，咬我哈，咬得不得了。漂亮，下去。又挽回了三只，下去。又两个大的，这个笼子里面这么大，不一斤呐。我的个妈耶，这两只这么大，
哎呦，指甲好尖，哎呦，哎呦，指甲好长。这么猛吗？你看。哎呦，真的不敢想象，我们大鱼塘到底有多少只甲鱼？这全是甲鱼塘跑下去的，而且跑下去的都长这么大了。估计当初跑下去的都是大的，你看现在大鱼塘很多虾哈，你看长这么好，像这么大的明年可以卖了哈。啊，我们还好，又抓回来了五条啊，五只，把它们放甲鱼塘。吃饭啊，不错啊，放了四个笼子，找到了一二三五只甲鱼，可以。以后我没事就放几个笼子进去，啊，抓回一条算一条。因为大鱼塘没围哈，太大了不好围。如果真长大爬走了是有可能的。啊，我们抓了再扔到甲鱼，扔到甲鱼塘去，甲鱼塘爬不出去哈。当时是因为下大雨，提拔冲了个缺口，所以有些甲鱼啊顺水而下跑了一点，能抓回来就不错。嗯，我感觉到这甲鱼在大鱼塘吃的好一点的啊，长那么大，一斤，明年估计可以卖了。吃饭啊，吃完饭来抓鸡，兄弟们啊。饭吃完了哈，老板来了，抓鸡。抓鸡要关灯，兄弟们，不然会受到惊吓。对。啊。看。你看。那。就关灯。就吓到了吗？嗯。鸡，你这个按一点，拿你这个。抓完了啊，十来只。像我老板说的一样，今年销量受阻，哈、啊、哈。今年销量大大受阻啊。啰嗦。回去了，下班。